Hello，等一下，右上角的星星会开始倒数十秒。我会说一句话，请找一找我说的这句话里面有几个小写 small q。Stop quarreling。总共有几个呢？总共有一个小写的 small q， 你答对了吗？猜猜看，世界上有国王 king， 王后 queen 的国家有哪些呢？有 king 和 queen 的国家之一就是荷兰。照片里就是威廉亚历山大国王与马克西玛皇后哦。